约瑟聚敛埃及地七个丰年一切的粮食，把粮食积存在各城里，各城周围田地的粮食都积存在本城里。创世纪41:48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我来到你面前，向你求智慧，并且求你赐给我前瞻的眼光，让我能像约瑟一样，在丰年时积存粮食，随时做好准备，因应突如其来荒年的挑战。求主帮助我成为财务的好管家，让我学习在丰年时收藏预备，在荒年时殷勤撒种，倾心等候。我宣告，神在我的财务上掌权。求圣灵教导我，能忠心地执行主的心意，让我能够超前部署，成为有见识的好管家，好在荒年中持续经历神的供应。奉耶稣的名祷告，阿门。